香港風水寶地，荃灣翠峰台榮登10大風水樓盤榜單。在2024年6月，由新加坡機器人學會、北京理工大學、湖南大學聯合舉辦的第4屆智能機器人與系統國際會議 ISO-IRS 在中國長沙隆重舉行。此次會議上，來自深圳大學的學者發表論文 LLM-based Intelligent System for the Evaluation of Property Geographical Environment， 利用多模態大語言模型分析香港樓盤和街景照片，評選出了風水環境最好的10大物業。荃灣的翠峰台憑藉其得天獨厚的風水位置和環境，入選這一榜單。這10大物業全部有山有水，其中8處沿海，另外2處靠近河流。翠峰台不僅風水絕佳，還在2024年1月至5月期間，樓價表現超過了香港平均水準。翠峰台的獨特魅力不僅在於其優越的風水環境，更在於其現代化的設施和便利的交通。點讚、訂閱我們的頻道，獲取更多最新的樓盤資訊。